12月21日，蓝盈盈在微博晒出一幅画作，并配文称爷爷送的。在这幅作品上，一只老鹰栩栩如生地站在山峰上，眼睛又大又圆，炯炯有神，可见画工十分了得。蓝盈盈男友曹俊也在微博下方评论道，蓝老师太棒了。网友看到后纷纷表示，怪不得你那么优秀，原来基因遗传得好，感觉很有艺术感呢、啊、有才华的爷爷，一家人都太优秀了，真是宝藏家族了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